大家好，现在来介绍一个很实用的技巧，它没有固定的名称，一般说大鼓连踩，其实就是连续踩大鼓的动作。我们需要快速的踩踏两个或以上的大鼓音符的时候，如果单纯的用大腿的力气，这样其实不是很灵活，而且速度也快不起来。那比较好的方法是经由两个不同的关节运动来踩这两个音符。我的方法是这样，第一个音符我用的是脚踝，所以你看到影片当中，现在我用的是脚踝来踩，这是第一个需要练习的动作。第二个音符我会用大腿，整个大腿，整条腿往下掉，来踩第二个音符。这两个动作要连续起来不太容易，需要经过很多练习。再看一次，第一个音符脚踝。然后需要让它自然的反弹，第二个音符，脚自然的落下。好，正常的速度踩起来是这样的。再一次。好，现在介绍训练的方法。一开始训练，你要先体会脚踝踩踏这个踏板的动作，所以你让你的大腿悬空，然后脚跟。跟你的踏板其实保留一点距离，不用真的太高。像我现在示范这个高度就太高了，稍微的放低一些，然后让你的脚踝去体会踏板的这个反应的速度，踏板往上回弹的速度有多快。我现在把拖鞋脱掉，你看我的脚在踩踏的时候，让我的脚趾前端。服贴在踏板上面，鼓槌没有敲到鼓皮没有关系，去体会，好像在拍一颗球一样，去体会它的反弹，然后慢慢的，你的鼓槌开始敲到鼓皮了，这个过程几乎都是脚踝在动，难免你的腿会有一点点被带动到。但主要用力的是脚踝。这个动作训练的困难点是，你要保持腿是悬空的，但是你的腿并没有，跟着这个踏板去用力。这个练习等到慢慢抓到感觉以后，你可以连续的踩出稳定的音符。我们可以试着把后面一个动作加进来，就是利用整条腿的往下落来踩最后面一个音符。那为了这个练习，我们可以这样做：前面先连续的踩，等到你已经做好心理准备。再把最后一个音符踩下来，慢慢的，你再掌握得好一点以后，下一步你就可以给自己设定一个目标，例如踩五个音符，前面四个音符是靠脚踝。一二三四五，第五个音符是靠整条腿往下落去带动的声音。再一次，等到慢慢掌握的再好一点，你可以缩减这个数量，变成四个音符。那前面三个音符是脚踝。后面第四个音符是整条腿。可以的话就变成三个音符。再来就变成两个音符。